今天我们修这台空调，你看新飞的自动开关机，现在没送电吧？没送，那不开起来的。啊，喝闸吧，试一下。5天那会儿哎，我说怎么这个空调老响？啊，有时候哎停电，它开响一下，哇，这响起没完。那5点，我说这可怎么着不？我弄个遥控，这么开着关着开着也不行的，没法儿响，那法儿是拉闸就说，拉闸拉的。多长时间闹一回？多长时间闹一回？嘿，那不什么时候到不了1分钟，1分钟能闹个3回2回的。有个小木头，合体得多少年的？你看都这样了，开了一下，又关了，都是干这个呗？都是干这个呗。你像这种情况，一般就是这个内风机出块的问题。一会儿我们打开看一下，我们给它拉一下闸。这个闸太高，找了一个长竹竿，我们把这个闸给它拉下来。那这嘎达吧？那嘎达过来行吗？好，拉闸了。刚才把闸拉了，它这个线呢，直接就在这个220上了，所以拉的闸。你看，这是一个新飞的，把扇盖打开。没打开过。你这过滤网还挺干净。拿了点，我们拿回来就穿了穿。别看这个手机。这个螺丝拆完之后吧，我们把这个盖往上掀，这样就下来了。拆开盖之后啊，我们蘸一下松香，直接换这个应急开关。一般大多数情况下，你像自动开关机还没有规律，就是这个应急开关漏电造成的。我们把它拆下来，给它换一个新的。你看，这样咱们这个应急开关就拆下来了。我们给它找一个。看，这就是一个微动开关，一会儿我们给它装上。好，这个已经换好了，一会儿咱们合上闸试一下机。我们合上这个闸，你看现在就没事了。我们开一下机，好，已经没问题了。一会儿我们把这壳子给它装上，我们试一下这个键。10点多，是上哪儿？是一瓦，是上保定。好，已经没问题了。